拿中国教育部的钱去中国读法学硕士。好，很好。你我顺便告诉你，对，你敢讲中华民国吗？敢。我现在告诉你，听那么久，那我再讲，来，这个你要讲到我。中华民国吗？对，我拿中国国家教会钱去中国念法学硕士，来，中国教育部的钱，对对，没错。所以你认为我轻松？你敢讲中华民国吗？好，来，院长，你让我讲完哦。所以我顺便告诉你，我拿日本政府的钱，我拿日本交流协会的奖学金，到也日本也到念了一个法学硕士。所以你也有认为我舔日吗？有讲中华民国吧？啊、哦，院长，你刚刚说，因为我拿北就是中国教会的奖学金去北京念硕士，所以来听我讲。你在北京敢讲中华民国吗？当然敢啊，我就是有这样讲，来。然后，所以你认为我舔共？我顺便告诉你，院长，我顺便告诉你，我也拿日本交流协会的奖金，这是日本文部省给我的钱哦。所以这样子，你也觉得我到那边不敢讲中华民国吗？你在日本，我相信敢讲。我也是拿日本交流协会钱，也是拿日本的钱。中国敢讲吗？好了，院长，因为我今天是要讲，敢呐、啊！你知道那天？不要浪费我太多钱。有吗？有，我顺便告诉你，中国有讲中华民国吗？院长有。我是一个台湾的民众，我只希望台湾能够保护我什么？委员，你不只是台湾民众，你是台湾的国会议员。院长，我现在身为台湾的民众，你都没有指责中国半句，我只希望知道你们能给我们什么。真的，院长，这里不是我们在耍嘴皮子的时候。身为外面的任何一个民众，只希望我们能安稳的过生活。应该对我们要的不是战争，我们要的不是不畏战的政府，我们要的是保卫我们的政府。批评中国一下嘛，没有半句批评中国，都只是批评我们自己政府。我们没有批评哦。我们没有批评你们哦，我们都叫你们拿出相对的方案跟相对的对策哦。我们说，如果可以让台湾能够让放民间交流的话，去让去表述说，我们认为做哪些对台湾好，为什么不行？那对于习近平所讲这些，请你批评一下。真的，院长，我觉得应该要冷静的是你。好，你应该要冷静的是你。